我大概是19岁的时候开始保养肌肤，所以你们只要好好的 keep 现在的这种外在，然后会保养的话，其实到我这个年纪已经55岁了。但是再讲一次还是很惊人。所以你在上妆之前，你就要一直保养。你如果没有做好妆前的保养，你的妆可能一化就很容易走散。但是呢，我发现日本有一个很厉害的减龄神器——胎盘精华粉底液。以前呢，我都是要上网买，甚至早先开始的时候都要代购。后来有一次呢，我就去我家巷口的药妆店，想说用完了我去买个别的的时候，发现哎，药妆店也开始卖了。然后我还特别拍了影片，然后我们一起来看一下。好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林叶婷。我今天呢要为大家介绍一个贵妇级品牌的减龄神器，有没有非常的好奇呢？其实呢，大家都有时候会有一个既定的印象，好像好东西呢都只有在专柜才买得到。其实后来我发现呢，你只要在药妆店里面认真的找一下，你有时候可以买得到又好用 CP 值又高的好货哦。今天呢，我就要带大家去找一下咯。找到了，这就是我的爱用品。而且呢，我今天出门的时候就是用这一罐胎盘精华粉底液，你们看妆感是不是很服帖呢？像现在这个季节交替的时间，其实你的皮肤呢就会非常的干燥，常常皮肤就会觉得很暗沉，甚至有小细纹。所以呢，你只要使用这个，你的肤况跟肤色呢马上就可以改善。这样等于是说你上妆同时在保养的概念。而且呢，我觉得它 CP 值相当高，因为它一条才一张小蓝还有枣。哎，我现在进棚去试妆给大家看一下。其实呢，它是一个日本做保养品非常厉害的一个在银座的一个大概有26年就是历史的salon 顶级贵妇级 salon 老字号了。对，它所开发出来，而且它这一次呢是跟台湾一起共同研发的胎盘精华粉底液，然后这个是属于抗老粉底液，因为大家都知道胎盘素是抗老圣品嘛。这一家顶级 salon 最厉害的就是胎盘素。这小小一条啊，添加了高浓度的抗老精华，水解胶原蛋白，所以呢，它可以让你有一边上妆，然后一边保养的效果，非常的厉害。而且胎盘素我觉得听起来超级高级的。对啊，感觉是很贵这样子。对，其实它的延展性非常的好，你只要有1粒米左右的效果，1粒米就够了。这样子，整张脸呢？没有没有，这样子是一边脸，因为我要示范前后嘛，就是一边脸。给你们看，其实在上粉底的时候你可以先用手，因为我们皮肤呢都有一些温度，那你就像擦你的保养品一样的方式擦在脸上。哇，一下就推开了。对，我现在这是第一层。好智能哦。重点是你刚刚是有1粒米的大小。一粒米的大小，然后通常第一层的时候是整个大范围去涂，第二层呢我就会用彩妆蛋，然后用弹的，那你就会看到，因为彩妆蛋才不会把它，就是用抹的话会全部都吸到彩妆蛋上面，然后你会觉得非常的保湿，然后完全不会卡粉，很服帖耶。对，非常的服帖。有2个颜色，一个是自然色系，一个是明亮色系。那我是蛮建议就是女生都挑明亮色系，因为就会让你皮肤看起来非常的自然。可是因为专柜上有好几十种颜色，它只有两个吗？对，它只有2个颜色，因为它还有一个智慧型肤色校正的作用。这么高级？对，所以你只要用上去，就会跟你的皮肤去做一些肤色的校色，所以就会非常非常的自然。哦，所以它也可以遮瑕啦。对，它会校色。可以遮瑕。好，那你们可以看一下哦，一边是我现在上完的。你看有没有很水润？好惊人哦！有没有很水润的感觉？好像年轻人，好透亮哦。然后这一边是还没有上的，对。哎，有差哎。就本来已经很好，然后现在擦完一半这样子。
整个是发亮，对，就可以变发亮。它的光泽感并不是它的粉体有那种珠光，而是它的水润度。然后一般明亮色你选太白的话，你会觉得好像有点死白，然后对，而且你会觉得有很严重的色差。我刚刚擦，我觉得没有，很自然，所以就很适合我们亚洲女生用，对不对？对对对，非常，它是特别为我们台湾女生开发的颜色。那我觉得还有一个，因为现在我们都是口罩生活，对不对？对。那现在我们有时候化妆的时候拿下来，然后口罩上面感觉人很脏，对对对，就是粉底的感觉。那我现在就试给大家看，就是说如果你戴口罩这样子摸，你这样磨的不可能吧？这样子也不会粘住。哎，没有哎。如果男生的口罩你拿下来里面是有沾到妆的话，人家说哎、欸、你偷化妆会尴尬。那也很适合女生啦，如果你跟男生抱抱，不会妆不会沾到男生的衣服。真的，有些女生还靠男生的肩膀，然后那个黑色上面都是一个脸。你很常被靠是不是？你是不是很常被靠？它还有一个特色就是防水，因为其实像台湾的天气就是有流汗或是下小雨，下小雨，毛毛雨，它很防水哦，所以请派翠克来帮我喷水，而且我都没有用那个蜜粉定妆，再多一点，哇，喷这么多，这样也不担心，好好好好，可以了，可以了，可以了，你要不要拿水枪？如果你有流汗、啊，可能不可能，是被雨淋到或是泼水啊，怎么可能，哇，很厉害，这蛮扯的。水啦，但是没有粉，对，它完全就是像保养品一样，已经跟你的肤质结合在一起了。就突然想哭也不会妆花掉了，对对对，绝对不会妆花掉，不会两条白白的这样子。如果你来不及很多妆前的保养，其实你使用这个的话，就可以让你一边上妆一边有保养的效果。这个实在太诱人了，一边上妆一边保养，真的，赞啦！